这是我另外一个书架，也都是我收集的漫画书。有没有大家小时候看过的啊？这个是《灌篮高手》全套，七龙珠，好小子，这是新版的。还有我们小时候看的旧版的好小子，网球好小子，这个是旧版的超大本的好小子。野球、自霸、Hunter Hunter 现在还在连载的猎人，不错吧？这个是我旧版的金庸全集，现在好像有另外写过了。嘿，这又是我另外一个满满书架的漫画书，下面都是小叮当、问题小子、孙六，这个也是超好笑的。足球、灌篮矮冬瓜、蜡笔小新、龙狼传，这是我摆在顶楼的另外2个书架的收藏，都是我的漫画书，哈哈，买了好多，可是都没有时间看，超好看的了。变色龙、麒麟王、上班族金太郎，好几集我通通都有。然后上面是风云儿健太、娜娜。我最喜欢的、最爱看的是在这个地方，这个是岛根座，课长岛根座、部长岛根座、青年岛根座、主任岛根座，我全部都有。然后这个是我收集最齐全的安达充的漫画，不知道大家小时候有没有看过？这个是我爱芳龄，还有邻家女孩、好球双物语，这真的都是完全是我小时候的回忆。我最喜欢看安达充的漫画了。今天我准备要花1天的时间来看完我爱芳龄。好了，回味一下小时候的感觉。大家好，我是伤心，又是新鲜的一天。前几天下了好几天的雨，今天天气特别凉。我早上送小孩子出去上课的时候，看一下那个寒暑表温度计啊，结果居然发现早上的温度才17度，好像就直接进入冬天了。今天啊，其实有一个特别不一样的心情。虽然前几天下大雨，但我们还是忙着很多的事情。从退休一直到现在，已经16、17天了，一直没有闲下来。我今天决定要刻意的让自己在家休息1整天，啥事都不做。我想体会一下这种慢下来的生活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。至少小孩子上学的这段时间，现在把他们送去学校啦，到他们晚上8点回来之前，除了做一个晚餐之外，我啥事都不做，我就待在家里面。可待在家里面要做什么事情呢？我想大家前面有看到了，我有非常多的漫画书，都是在差不多10年，这10年以来我收集的。因为这10年啊，台湾看漫画的人变少了，很多以前的租书店，我们小时候常常流连忘返的地方，一间接着一间倒闭。只要它倒闭，有开始做那个旧书大拍卖的话，我都会跑去看一下。只要有我喜欢的漫画，我都会买回来。我家里面现在应该有个2、3千册漫画没有问题哦，特别多。甚至我家在装潢的时候，这些书架刚刚大家看到的，都是从一间那个租书店倒闭的时候，我去把他的书架给搬回来，直接请木工帮我砍到那个墙壁里头去的。所以今天呢，我想看一套我最喜欢的漫画，我就把这一整天呢，沉浸在过去年轻时候的那种感觉里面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过租书店？我小时候常去啊，那个时候我记得是在店里面看一本1块钱，如果要带回家看的话，一本是2块钱，后来变成好像一本是5块钱吧，越来越贵。但是现在看漫画的人真的很少了，有些想要出清的旧漫画书啊，还没人买嘞。其中我最喜欢的有几套，第一个大家刚刚看到的好小子，那个真的是特别好笑，超好笑。它有好几份，有好几套，有不同的版本。
我都买回来了，我觉得特别好看。但是今天我想看的是这一套《我爱芳龄》，大家看看，这个也是从那个倒闭的漫画书店里面收回来的旧书。我记得那个时候买一本才20块钱呢，超便宜的啦。我今天就想看完这一套。安达充的漫画有很多，我几乎已经全部买光了。在我印象当中，刚刚去看了有美雪啦，然后有 Ruff， 然后有我爱芳龄，有邻家女孩，还有一些比较近期的 Mix。我觉得他的漫画很有特色，而且看起来心情特好。只要看他的漫画，就会带着我们回到年轻的时候。因为他的画风很简单，可是他的漫画不管是哪一套里面，都充满了运动员的热情，也有淡淡的朋友的友情，还加上我们过去那种年轻时候有一点点腼腆、隐隐约约的爱情和初恋的感觉。另外就是他的笔锋啊，和他的整个漫画非常的幽默，他的整个生活的场景就好像是我们小时候的生活一样。尤其是他的漫画运动里面有2个我以前最喜欢的运动，一个就是游泳，第二个就是打棒球。这2个真的是充满了我们小时候的回忆。我们再回想一下，热血的运动，朋友兄弟之间的友情，隐隐约约有些暧昧、非常含蓄的爱情故事，这不就是我们小时候的感觉吗？再加上漫画非常的幽默，光想啊，笑容都会跑出来。好嘞，今天不多话，我泡了一杯红茶，再拿下来了这12本漫画。我今天就想坐在这么漂亮的窗外美景之前，一方面享受一天悠闲的生活，一方面让漫画带着我回到童年时光。再来，大家看看我们窗外的美景，人生静下来，喝杯热茶，喝杯咖啡，看看漫画，听听外面的风声雨声，这不就是一件非常快乐的慢生活吗？今天要跟大家讲的就是这些，那我就开始看我这个漫画书咯。如果大家有喜欢看这些漫画的话，可以跟我借，免费出借给大家看，因为这个里面啊，真的承载了太多我们年轻时候的回忆。我爱芳龄，有没有很熟悉的感觉？我爱芳龄，为什么我今天会选这一部呢？因为它讲的是游泳的故事，简直就跟我老婆一模一样嘛。除了女主角长得比我老婆丑一点，其他我觉得根本就是我的童年时光。好了，也不多说，那我就开始看漫画了。还有这一只臭小猫，不时的就会跑到我身边。这就是人生，单纯简单的幸福。对了，还应该放个音乐，不过音乐就不能放给大家听了，因为我喜欢听的音乐一般都有版权问题。
漫画里面的黑道分子啊，都是那种欺善怕恶型的。如果遇到那种强壮的运动员，基本上这些黑道大哥就没辙了。但是也可以看得出来，他对人性带着很多正向的想法，即使他漫画里面出现的那些黑道大哥，一样满腔热血。放下烦恼，钻到漫画里面去，真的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。好嘞，那我就自己看漫画喽，今天不再打扰大家。张君漫谈，咱们明天一起再体验属于我自己的新鲜事。各位好朋友，拜拜。